不是阿信，这都被发现了吗？没错，近期一名玩家发现，给他 i6 预告片中这个片段的枪声与大表哥2中的 M1899手枪声音完全一致。Us cops, we gotta protect each other. 联想到之前爆出的给他 i6 与大表哥2枪械厂商属于同一家，这就让人不得不猜测是否是直接继承了大表哥2的枪械手感呢？毕竟从之前泄露的内容来看，给他 i6 中的主角枪械装备机制算是实锤了，直接套用的是大表哥2的枪械装备方法，这样玩家想在6代中直接从口袋掏出加特林火箭筒狂轰滥炸，应该是不可能的了。那么你觉得大表哥2的枪械手感是否可以直接用在给他 i6 里呢？或者你还是喜欢5代的轮盘多武器机制？不妨也可以留下你的看法。